高温肆虐，末日降临，我重生回到了末日爆发前15分钟。重生第一件事，我便推掉了同学聚会。星衣女神对我来说已经完全不重要了。同时，我竟然保留了前世末日中的一个重要技能——5000平米的异能空间，而且能通过吸收预制器物来增大空间面积。最重要的是，空间内时间是静止的，任何东西放进去再拿出来还是原来的样子，食物更是新鲜如初，确保了空间还在，物资储存问题就解决了。我松了一口气，先给青城太阳能发电机公司打去了电话。我要订购3套最高档太阳能发电板，最快什么时候来安装？我们公司先派人实地考察，才能确定安装时间。如果条件符合，最快明天就可以安装。没问题。我把目光投向窗外，看着那么好的阳光，可不能浪费了。末世第一关就是极热。恍惚中，我回忆起前世，气温先是突破40度，后来慢慢上升到60度。后来，人们把全球气温突破50度这天定为末世第一天。高温半年后，就迎来了暴雨、洪灾、疫病、极寒、雾霾、酸雨、台风、沙尘暴，每一关都是地狱一般的存在。而我在忍受了7年饥荒之后，死于一场浩大的沙尘暴之中，醒来就重生回到了7年前末日爆发的前15分钟。就在我在本子上列采购清单的时候，安装太阳能板的工人来测量面积了。经过测量，需要安装50平米的太阳能板。量完太阳能板，我的小金库也干了，我不得不又申请了5张20万的信用卡，撸出100万出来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接下来就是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，采购物资越多越好。首先我去了电器市场，以公司采购为由订购了50台空调，这样就算停电了，由于有太阳能板的存在，我们还可以在空调房内吃西瓜喝汽水。然后我就骑着小电驴来到了大型批发市场，以我家扩大小超市规模为由，要了2万斤东北大米和2万斤伍德利面粉，大豆和黄豆各2000斤，花生800斤，300斤腐竹、茄子干、虾米、紫菜、海带各300斤，香菇、木耳、银耳各500斤。然后又以公司团建的名义在包子铺预定了3000笼包子、2000笼煎饺、2000笼烧麦。接下来是蔬菜批发，大概是因为下午的缘故，里面的菜蔫巴巴的，不过种类倒是挺齐全的。于是我告诉老板，每天送叶子菜300斤，土豆、红薯各5000斤，紫甘蓝、苦菊各3000斤，直接送到仓库里。OK。除了蔬菜，水果也是必不可少的，于是西瓜就订了5000个。除了西瓜外，哈密瓜、芒果、葡萄、提子、苹果、猕猴桃等等，凡是看到的水果都订了1000斤，又加了1000根各种口味的雪糕。到了中午，我又打电话跟饭店经理订了10桌998元的席，特别说明要打包，这样子末世里如果不想做饭了，从空间里拿出来直接吃，和刚出锅一样。等一切都忙完，回到家已经是下午5点了，盘点一下资金，还剩下50万多一给。于是我打开电脑，开启了我的疯狂网购，冰淇淋粉、香草味、巧克力味、榴莲味，通通来个500斤，螺蛳粉、麻辣面皮、咸蛋黄拌面、小龙虾拌面，通通下单1000袋，消食可以反复制冰，也囤一批。此时爸妈也下班回来了，我当面心念一动，饭菜就凭空出现在餐桌上，爸妈惊讶极了。儿子，你什么时候背着我们学会耍戏法了？于是我坐下来，将我重生和末日降临这件事原原本本地告诉了他们。在我说出老妈本来要扩大超市的计划时，他们终于相信了我。刚刚你说离末世开始还有15天，也能做不少事了。明天我就去辞职。叔呀，你也把超市卖了，多凑些钱。儿子，你买的还远远不够，像那些军用干粮、罐头、水壶什么的，我们完全可以多备点。在父母的建议下，我们又备了大量的鸡蛋、肉类、食用油、压缩饼干等。由于药品不能大量购买，我和老爸2人分别去了多家药店，买了大量必备药品药材。第2天开始，工人就进家里安装超强防盗玻璃、防盗门、太阳能。中间我辗转打听到了屠宰场，说明了自己来意，工作人员欢天喜地的把我迎了进去。于是我要了50头猪、30头牛、20只羊，因为羊有很大的膻味，平时刷火锅够用就行。加上兔子和鸡、鸭、鹅各1000只，分别让工人屠宰分类装好。不过这些肉类可不便宜，足足花了我57万8千元。保险起见，我还是要了一批鸡鸭鹅的受精蛋。受精蛋到货后，我怀着忐忑的心情试着收到空间，成功了。有了这些受精蛋，我以后就可以鸡生蛋，蛋生鸡，子子孙孙无穷尽。我把所有到货的物品都放进储存空间内，接下来出门购买了10辆山地车、10辆脚踏3轮，一样是10辆电动车、10辆电动3轮，又在 4S 店分期付款了1辆油电混合汽车。我回到家里的时候，妈妈正在从水龙头往水箱里接水，而水龙头上已经装上了净水过滤装置。我特意定制了正方形的不锈钢水箱，长宽高都是2米，每个水箱都能放8吨水，一共订了40个。中间我们还去了书店一趟，虽然我几台电脑上都下载满了各种小说和电影电视剧，但是极寒的时候，有很多人为了取暖会把书烧了。我希望自己能保留一些人类的种子。结账的时候，我发现妈妈买了好多食谱，8大菜系的都有，还有很多烘焙书。有老妈这个厨神的存在，末世里就可以吃喝不愁了。而老爸则是老样子，
买了一大堆玄幻小说，我们所有的书加起来，几乎都能开一家书店了。而后几天，随着气温逐渐升高，有一些年纪大的老人因不舍得开空调而引发中暑，被120拉走了。邻居方教授邀请我们去超市购物，为了不引起小区怀疑，我和爸爸也跟着一起去了。刚走出家门，迎面而来的一股热浪差点让我昏死过去，鞋底发出一阵刺啦的声音，身上不断涌出的汗水告诉我，这时气温应该超出了软件上显示的52度。就在我们开车迅速来到超市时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。超市抢购之行并不顺利，空气中不安的情绪逐渐蔓延开来，使得气温更加酷热。加上天气干燥，很多地方发生山火，城市一个接一个停水断电，末世论的说法愈演愈烈，竟然到了不可收拾的地步。不久，政府组建了打井队，并在小区群内发布了招聘打井工人的通知。由于老爸担心我的重生会引起蝴蝶效应，于是报名参加了打井队，以便获取更多外界消息。上班时间是晚上9点到凌晨4点。然而就在凌晨，在我骑着小电驴去接老爸回家的路上，意外发生了。我发现电车灯光前面的路面似乎撒了些东西，还会反光。等等，前面好像被撒了钉子。草怎么不走了？他们是不是发现了？你去前面看看，把他们引过来。豹哥，怎么引？我不会啊！笨蛋玩意儿，把他们轮胎扎破，再不济也要拖住他们注意力。你们几个跟我一起绕到他们后面去。别动，打劫！这条路如今你豹哥占了，把背包交出来，爷爷们放你一条生路。你们这样做不怕警察抓你们吗？警察不说路上的电都被断了，就是以后电力恢复了，附近的摄像头已经全被我们破坏了，谁知道是我们干的？没有摄像头啊，这事就好办了。我跟老爸对了个眼神，十分默契的一同冲上前去。都不许动，把武器放下，把你们打劫来的东西都交出来。都愣着干嘛？把东西都搬出来。豹哥，我们追不追？追你个头！谁让你把粮食都搬出来的？豹哥你啊！到家吃完饭后，老爸就开始讲述他打探的消息。城西养殖场的猪因为缺水养不下去了，要低价处理。于是第二天晚上，老爸照常去打井队工作，而我和老妈则直接去了城西养殖场，买了35头大猪和2公2母4头小猪，以及所有的猪饲料。而今天直到老爸下班，我们才发现路灯不亮了，电梯也停止运作了，终于还是迎来停电了。而邻居方教授告诉我们说，大家都去了地下车库避暑，我和老爸老妈也决定下去看看情况。求求你了，能让我们上车凉快会儿吗？等来电了我们就走。对了，我会付报酬的，2包奥利奥怎么样？哼，真冷血，让他们上去怎么了？能多费多少油钱？又不是没位子了，为什么不让人家上去？人心不古啊，举手之劳都不肯帮，可见是个心肝烂透的。妈，你觉不觉得车主太不近人情了？那是人家的车，怎么处理都是人家的事。要我说，反倒那些只会尽他人之慨的旁边者才恶心。小说上都说了，胜负死得最快，还拖累一家子，我是不可能发善心的。听到爸妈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于是我们打开饭盒，吹着 SUV 的空调，开始美美的享用。这时，社区工作人员举着大喇叭来了，谁也没有想到，这竟然是一场意外的开始。大家安静点，我是菊花园社区的工作人员，用电高峰期，变压器烧坏了，上面已经派人尽快维修了。什么时候能来电了？迟迟不来电，我家冰箱里的东西要坏了。我们这些没有车的人怎么办？这里太热了。明天只要太阳一落山，运水车就会来送水。现在已经布置好了避暑点，60岁以上老人和10岁以下儿童，还有孕妇都可以前往避暑点。一天只提供1餐，大家自带干粮。有想去的来我这里报名登记。老人小孩才能去，我们就不是人了，要把我们活活热死啊！今天老子吹不上空调，你们谁都别想吹，来把舌头砸了！不知是谁带的头，周遭已经有人跳出河水，吓得车里面的人大声尖叫起来。哇，抢劫了！我的水，还我的水！特么的，馒头也抢，穷疯了吧？武警第3支队，所有人不要动！武警到场，很快就把场面控制住了。虽然有一部分人还是想捣乱，但是慑于武警的威力，事件终于还是平息了下来。大部分人被抢的东西也被追回。不一会儿，报名队伍已经排起来了，大家的情绪也稳定了不少。几乎所有人都找到愿意收留自己的车主，当然都是付出酬劳的。凌晨，警官李武涛带队离去，同时留下了一队武警防止动乱。没想到这时我们竟然遇见了人生中第一个碰瓷者。不久，一个中年大妈敲响了我们的车窗户。阿姨，有什么事吗？我看你家车挺大的，邻里邻居的，能不能让我们一家进来凉快凉快？家里也没有什么好东西，能不能用这个馒头当报酬？说着，大妈用皲裂的手捧起一个大馒头，嘿嘿笑着。你家多少人？
就4口人，不多。我和孙子还有儿子儿媳，就一辆普通小轿车，给一个馒头就想塞进来4个人，真是呵呵了。抱歉，你家人太多，车里坐不下。别让他们3个进去，您看行不行？我自己在外面就好。见我要关窗，大妈情急之下竟把自己的手塞进车窗里，一下子夹着了。妈！2个年轻人看到这一幕，兴奋的什么都顾不得，跑到车边叫嚷道：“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不同意就不同意，有必要伤人吗？”妈没事，是妈自己不小心夹着了，不管这小伙子的事。妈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不能纵容他们。下车！今天不给我个说法，这事就没完。地库刚刚平息的气氛一下子又紧张到了极点，2名武警也迅速过来查看情况。谁也没有想到，接下来我简单的一个操作就让碰瓷者悔不当初。这时2名武警也闻讯赶到了，看到武警，2口子神情更加委屈，把事情添油加醋说了一遍。我什么都没说，慢悠悠的把行车记录仪放了一遍。接下来2口子脸色大变，仍然想嘴硬的强词夺理。这几天泼皮无赖见多了，武警哪里不明白是什么情况，直接把这2个混子带走了。过了几天，避暑所名单出来了，很多在家坐以待毙的老人和病人得以解救。小区电力恢复供应，但是限电严重，东大门口也增加了送水点和救济粮站点。谁也没有想到高温竟然持续到元旦还是没有结束，人心动荡下，抢劫事件也开始变多了，盗窃犯更加肆无忌惮。就在人们期盼着温度会慢慢下降的时候，更大的意外发生了。这天晚上，大家正在排队领取救济粮，只听得一阵嗡鸣声由远及近。我的老天爷，你们看那边，那是什么？看着好像是蝗虫，不过这蝗虫怎么是红色？蜻蜓，一定是蜻蜓，要下雨了吧？啊，我的脸，血，这东西会咬人！大家快跑！人群顿时乱起来，无数人四处奔跑。我带着爸妈躲到一个没有人的巷子里，拿着清凉油对着每个人全身喷了一遍。暗红色的蝗虫群带着嗡响飞过，果然避开了我们。一路上，我们不时往身上喷些清凉油，看见大群蝗虫群也尽量避开。2公里路，搁平常半小时的路程，硬是花了2个多小时才到小区。到家我用胶带把窗缝和下水道都粘了一遍，又用清凉油喷满了整套屋子。大量蝗虫开始集中撞击窗户，一时间砰砰声不绝于耳。这时小区里就下发了开会的通知。老一辈常说久旱必有蝗，领导班子肯定对这件事早有预防，估计就是说这件事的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次开会说的就是蝗虫换物资的事。果然，以蝗换粮的政策被第一时间提出，8斤蝗虫换1斤大米，5斤蝗虫换1包250克的盐，15斤蝗虫换1升水，同时每人还可以领1套马蜂服和物资兑换表。自此以后，物资以兑换的形式多在市场上出现，而钱币却很少有人在用了。与此同时，因为慢性药的缺乏，小区老人大量去世，数量比起开始高温时更多。很快就到了元旦，但是温度却没有丝毫的下降。而据我所知，要不了1个月，暴雨就会来临。我空间里还有不少水，于是我们趁这个机会拿出一些水，去附近的商场兑换一些玉石来增大空间面积，以及买了一批棉服以应对后来的暴雨严寒。另一边，城南水井处，今天是官飞月值班，跟平常一样启动抽水机后，正想坐下来继续玩魔方，就听外面乱哄哄的。抽上来的都是泥浆，是不是哪里堵着了？是不是井要干了？前几天水就很浑浊了，快把抽水机关了，别把抽水机烧坏了。地下水终于抽得差不多了，很快就到了下一次供水车来小区的日子。而居民们眼看水量如此之少都不太满意，有胆大的人开始挑事。500毫升，别说煮饭了，连喝的不够。我问你，你够喝吗？你们是不是诚心不给我们活路？给我下来，老子今天就要喝水喝到饱。大家快上啊，车里装的都是水，把他们打下来，大家都能喝个够。突然，运水车的车窗伸出一个黑洞洞的枪口，带走。一场闹剧结束，人们小鸡仔似的围在一起，恐惧的盯着刚刚还冒着火星的枪口。这次领物资跟以前不一样的是，没有煤炭，也没有大米。后续发生了不少抢劫事件，世道越来越乱，小区内巡逻的警察明显增加了。这天，我和老爸老妈和邻居方展昭一家朝我们的另一栋高层的房子走去，刚到9楼，就听到楼上传来一阵钢锯切割的刺拉声，正是之前我们和方教授一起修起来的防盗栏杆。没想到这时候派上了用场。TM 的神经病啊！用了3个锁，还用铁链子围起来。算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材料，这锁贼难锯还是锯栏杆吧？我来，11楼这2家物资都不少，到时候吃波大的，赶紧下去望风。要是有人回来了，我们就撤。小吴，怎么了？我没事，不小心踩空了。没事就好，小心点，这破栏杆可真难锯，老子手都酸了，先歇会。就在这时，一声破空声伴随着一把菜刀朝我劈来。我眼疾手快地扼住来人手腕，用力一掰，只不过短短1分钟的时间，2个人就被制服了。超哥，这2人怎么办？方叔叔，你说呢？运水车应该还没走，要不直接交给军人。我们知道错了，再也不敢了。都是这贼老天逼的，日子实在过不下去了。
处理完事情之后，我们检查了一下栏杆，确定没什么问题之后，准备把领到的水倒进水箱里。刚刚我尝了一下这次领的水，好像跟以前的水有些不一样。这是海水淡化的水，极热天灾要结束了。我记得领到淡化的海水后，还没等第2次领水，就下起了暴雨。2024年1月23号，今天的温度又降了好几度，却分外闷热，让人有种身在蒸笼的错觉。终于下雨了啊！终于下雨了。妈，帮我把洗发水拿下来，还有搓澡巾。无数人冲进雨幕，大吼大叫的宣泄自己心。有人仰头，大张着嘴，离岸的鱼一样，迫不及待的喝着雨水。站在阳台上，我和爸妈都看到各自眼中的欢喜。第一关过去了，哪怕我知道极热的温度是降下来了，可这远不是结束，他们要迎来的将是更残酷的末世。爸，我们把太阳能板都卸下来吧，几乎1年都用不到了。什么？1年都用不到太阳能板了？难道接下来没有太阳了？也不是没有太阳，只是很微弱。不过这段时间湿度、温度都很好，挺适合种菜的。刚好我们不是有很多种子吗？那就安排上。暴雨不停歇的下了一天，风渐渐大了起来。领物资的时候，人们都被吹得立不住，所以就用绳子绑在腰上，排成一个长队，一点点冒雨前行。昨天听到你家挺大的动静，怎么了？是不是又和你家那口子吵嘴了？没吵架，是我那弟弟他们家被淹了，说去政府安置点人太多了，就租了辆皮划艇来投奔来了。被淹了，这才下几天雨啊！是啊，要不是我弟弟一家来，我都不知道。听说青城已经被淹了大半，为了转移受灾群众，连部队都出动了呢。水淹有这么深了？我看我们这也悬，水位都快到小腿部了。另一边，政府大楼，助理小张神情沉痛地向市长汇报着工作。市长，这是高温造成的人员伤亡统计单，135276，超过城市人口的1/10。要知道，整个青城才100多万人口。化工厂的设备不是转移好了吗？从明天开始，加快生产消毒水，进行全市消杀，没什么事就下去了。市长，水坝那边水位已经达到历年最高，快坚持不住了。什么？那就抓紧安排低层楼住户转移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楼下的水位不断上涨，我和爸妈每天就在家里处理从空间里拿出的猪肉，有些被剔干净肉的大骨头砍成2半，不仅可以炖汤，还可以吃里面的骨髓。就在我们一家有说有笑啃着骨头的时候，突然听到外面传来浪拍打楼体的声音，还夹杂着尖叫声。我们透过阁楼的窗户看到，掀起的巨浪足足有10米那么高，有很多人奋力朝最近的建筑物跑，有的人察觉得早，或者离楼体比较近，侥幸逃过一劫；察觉晚的，离旁边建筑物大多都被一个漩涡后，人就不见了踪影。此时又是一声巨响，远处的浪头有几个小黑点被洪水给击撞击到楼体上，只一眨眼的功夫，那片浑浊的黄水也嫣红散开，整个单元楼已经乱作一团，尖叫声此起彼伏。天爷呀，我儿子还在外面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妈妈，奶奶被水冲走了！天哪！劫后余生的人们都拍着胸脯，心悸不已。吓死我了！得亏我水性好。我家是4楼，不会淹了吧？4楼的住户不是已经被政府转移了吗？你们家怎么没搬走？冰雹，下冰雹了！伴随着一声绝望的呼叫，人们看到足足有人脑袋大小的冰雹从天上扑向而下，一个正在洪水中挣扎的人被冰雹砸中脸部，瞬间没了动静。挤满人的楼梯通道有一瞬间的沉寂，下一秒，大家突然爆发，疯狂往楼上奔跑。特么的，能不能看清楚再摸？老子是男的！是谁踩我脚了？哎，别挤，是有人摔倒了。混乱的人群中，一个长着3角眼的男子靠墙站着，努力稳住身形，看向501紧闭的房门，低声对同伴道：“你也看见了吧？这家就这娘俩了，不如……总算能吃个饱了。最近失踪的人不少，把他们家里的食物抢了，就把他们全扔洪水里去，肯定怀疑不到我们头上。我们什么时候行动？不急，冰雹一时半会也停不了，这些人肯定会赖着不走。等大家都睡了，我们就开始撬锁。好。”快看，末世动乱之际，竟然有人想趁火打劫。原本接连不断的天灾挑逗着人们敏感的神经，本就绷紧的弦，在这一刻彻底断了。跳楼了！又有人跳楼了！有人用头撞碎玻璃，整个人如一只渴望自由的鸟，从楼梯平台婆娑而下。老天爷，我 X 你大爷！等这人落入水面，冰雹劈头盖脸砸在身上，很快没了气息。后来水位渐渐停止上升，最后止步于4楼。外面不一定安全，要不我们凑合，在这休息一晚，明天再回去。怎么凑合啊？衣服湿哒哒的粘在身上，到处都是水，我们怎么休息？不如我们找人收留一下，好歹让我们换件没那么湿的衣服吧。这个提议得到大多数人的认同。本着就近原则，最先被敲响的自然是5楼2户人家。
以及7楼经常买卖物资的业务。能借我们点吃的和干净衣吗？我们不白拿你们的，我们拿也菜换。认识他们把门拍得哐当作响，5楼和7楼没有一声回应，仿佛他们拍的是监控屋子。这些人太自私了，尤其是701，高温的时候701卖店，在小区转得盆满钵满，现在却一点都不帮老邻居。我们又不白拿你们东西，我们拿吃的换，你凭什么不换给我们？开门！开门！此时想趁火打劫的2名男子对了个眼神，悄悄往楼下走去。在7楼的众人见没有人开门，无奈转身上了楼，在10楼的社区工作人员家里凑合了一个晚上。第二天，冰雹停了，淅淅沥沥的雨落在黄江里，除了水位高了，看着跟平常没什么两样。于是众人下楼，在路过5楼的时候，只见门户大开，嫣红的鲜血被溅得到处都是。啊，杀人了！爸妈，喝点热水吧。这冰雹可算不小了，幸好我们家装的3层防弹玻璃。人在大自然面前真是不堪一击，也不知道在外面的人能逃出来多少。最近已经听说好多人拉肚子了，要是打下面的水喝，估计很快就要爆发。瘟疫吗？我想这个不用担心，虽然大灾之后必有大疫，前几天政府还安排了消杀工作，为的就是防止疫病发生。我去，是我眼花了，那人刚刚扔下去的是翔，这也太恶心了，这是高空飞翔啊！就是，好歹去远点的地方扔啊，砸到花花草草怎么办？此刻政府大楼的一间办公室里，一个年过70老头看着市长桌子上厚厚的一沓资料。起初我发现病人的症状跟中世纪曾在海外流传很广的霍乱很相似，一开始团队是怀疑霍乱的，后来经过基因测序，发现这种病原体不是霍乱。接下来我又展开调查，这种病毒跟前几年北极冰层发现的远古病毒很相似。既然跟霍乱有部分相似的症状，那霍乱时期的特效药是不是也有一定效果？说不准，可能有一定效果，一切还需要实验。不过目前的当务之急是保证基础医疗，只要医疗系统没有被击穿，病人的生存率就能达到95%以上。所以，干净的饮用水是关键。我知道了，通知化工厂那边加速生产消毒粉。另外，抽一队军人前往自来水厂那片水域，把过滤装置打捞出来，召集各医院在职医生、护士，分社区建立基础卫生所，每个卫生所必须派充足的兵力保证安全。愿意站出来救死扶伤的，连同家人，每天可以领到的救济粮翻倍。至于那些不配合工作的，取消原来的优待。过了没几天，由于疫病的原因，不少人开始拉肚子。而楼下的存水虽然有所降低，但是仔细看着貌似比原来更黄了。于是小区内经过讨论，决定将垃圾统一放到一个地方，暂时由居民轮流往野外处理。开完会，只见赵鹏飞不怀好意地看着老爸。这个赵鹏飞前世打劫打到我家里，被我玩命似的砍了出去。没想到这一世他没有抢劫，却在公众之下找起了麻烦。陆大哥，你们家是顶楼，接水比我们方便。刚刚上楼喊你们开会的时候，我还看见陆大哥手里提着2桶水呢。你们既然还有多余的水，就先借大家一点应急。相信不久政府就有对策了。我们真没有多余的水，大家又不是不知道，雨停得太突然了，就是把露台全摆满水盆，也接不了多少水啊。话虽这么说，但在顶楼露台接水多方便啊，肯定比我们这些住楼下的水多。陆大哥这么说，是不想帮老邻居？赵组长这话什么意思？是在向我们施压吗？我家没停雨时接的水也用的差不多了，那2桶水就是家里最后2桶。赵组长不信，是想去我们家搜，还是说赵组长要抢？你可真会开玩笑，我的意思是大家互帮互助，一同把难关渡过去。关键是我们家也没有多余的水，赵组长不信，那就去搜房。哈哈哈，都是法治社会，谁有权利搜房？你们没有多余的就算了，大家都散了吧。就在这时，外面隐隐约约传来喇叭声，离阳台最近的一个女孩立刻惊喜大喊：送物资的军人来了！军人的到来不但带来了食物、干净的饮用水、燃料这些生存必需物资，还有一个消息，每个社区都会建立一个临时卫生所，里边有必备药物，足够片区内居民使用。可能是因为我重生引发了蝴蝶效应，前世特别严重的疫病在今世迅速得到了控制，后来的极寒、酸雨等现象带来伤害也越来越小，最后的沙尘暴仅维持了1天就结束了，人们的生活逐步恢复正常，上班的上班，上学的上学。我站在明媚的阳光下，看着窗外恢复的生机勃勃，有点不甘心。这么的世界末日就这样结束了，我还没有过瘾呢。